叫做枚举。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做枚举。枚举是这样的，只能取特定的值当中的一个。比如说像性别，性别我们一直是设什么类型？性别我们一直设死缺类型或者是差类型，对吧？但无论是你设死缺类型也好，差类型也好，它你可以任意输入吧，对不对？死缺你只要给个字符串 ABC 都行，但是它对于性别来说有意义吗？没有意义。所以我们说你性别呢，我不让你任意输入，你只能在我给定的值当中去选择。比如说我给定的是男和女，你是不是只能二选一，对不对？不能写别的值。那这个像二选一就是特定的值，有特定两个值，在其中选取几个，一个。枚举的话要求使用 enum 关键字，就像 class 是不是 类 是使用 class 关键字，接口是使用 interface 关键字，对吧？枚举所使用的关键字叫做 enum。 那看一下在这儿的时候是这样去写的，单击右键新建，看这个叫 类， 这个叫接口，这个叫什么 enum。 那这个 enum 就是我们所说的美女，枚举不是美女。真的，我们定义了一个叫做真的，那这个前面是不是使用了 enum， 那它就叫做枚举类型。那在这儿呢，枚举类型当中，请你把特定的值列举出来，比如说男逗号还有谁女，这个分号可写可不写，也就是最后的这个分号是可以省略不写的。那现在为止，我们这个枚举就定义完了，二选一。你这回再去输入性别的时候，你只能从这两个值当中去选择一个。对呀，你只能从这两个值当中去选择一个。然后你看一下这个 Java 文件前面有了一个 E， 是不是代表枚举？那你这回的时候，枚举去创建完了，枚举怎么用啊？去新建一个类，这个类叫 person。 person 当中有尺寸类型的 name， 有 int 类型的 age， 然后这个性别的类型是枚举类型。真的，这不是你刚才自定义的类型吗？这是不是你自定义的类型？那这个叫数据类型，那这个名称叫什么？名称自己起一个吧。我自己起一个叫 sex 可以不？可以。那这个就是这个 sex 的类型就是什么？类型是枚举类型。枚举类型。那然后紧接着这个对限制你的取值，只能在我这个真的这个当中所定义的值当中去选择。那然后现在这叫私有属性是吧？那再写上公有的取值赋值方法，然后呢代参构造、无参构造。现在我的这个 person 类是不是写完了？ person 类去写完了之后，再来一个吧，叫 toString 方法，让它不再显示内存地址，而显示的这个属性值。那现在呢，那我们写一个测试类叫 test person。怎么创建这 person 对象啊？ person PE new person 是不是要三个数？第一个那咱们叫 Mary， 第二个 int 类型的20，第三个怎么赋值？你只能在给定的值当中选。比如说我写上这样的男是不对的，写这样是不对的，因为这叫死缺类型。而我们说是不是叫枚举类型，你只能在我特定的值当中去选，所以这个叫真的点儿，你一点它就出来两个，一个叫做男，一个叫做女，而且前面都有一个叫 SF， 是不是要静态常量？那也就是说什么，你枚举当中这些所列举出来的值都是什么？都叫做静态常量。
因为当你在调用的时候，它前面是不是都加上了 SF？ 那这个就是叫做给枚举的给枚举赋值了吧？你还可以这样写，我那这个是不是创建 person 类型对象？我可以还可以这样写 GEND 啊，我怎么得到一个枚举类型的对象呢？如何来得到一个枚举类型的对象？这个枚举的值就是枚举的对象。这个真的点女和真的点男是不是这枚举当中所列举的属性值所列举的值？而这个值就是一个真的类型的对象。好玩的事情要发生了，在这里写一个 public void show。这应该是我们的一个普通方法，这是不是我们的一个show方法，对不对？那现在你的这个show方法如何来调用呢？这儿呢，你这个show方法如何来调用呢？你得写它，我这个就写个 G 吧，你可以写 G 点show。这叫什么？对象名点方法名。所以你的每一个被枚举的值就是一个枚举的对象，所以枚举有没有构造方法？枚举有没有构造方法？枚举的构造方法在哪里？告诉你，枚举没有构造方法。为什么？因为枚举不是类，不是类就不符合构造方法的定义。因为构造方法要求方法名称与类名相同，而它是枚举，它不是类，所以你是不是找不到它的类名？这个叫什么？这个叫枚举的名称，而不是叫类的名称，因为只有被 class 修饰的才叫做类。但是你看一下，在这的时候，我们这每一个枚举的属性值都可以得到一个枚举对象吧？你得到这个对象，你是不是可以调用收方法啊？再点一下，好多方法啊，有一些方法好像我们很熟悉。比如说哪些方法我们是熟悉的？看，等会儿再点一下，哪些方法是熟悉的 ？Object 当中的方法 ，Object 的当中的方法是所有类的直接或间接赋类吧？那枚举不是类，它怎么跟 Object 还有点关系呢？而且它怎么还可以点出 enum 中的方法呢？那 enum 这个 enum 是不是大写的？它们之间又有什么关系？告诉你，枚举不是类，这是肯定的。但是，枚举隐式继承了 enum， 告诉你它的本质上还是类。这个关系好乱，这个关系很乱，就是说所有的枚举类型都隐式继承了 java.lang 当中的 enum， 但枚举又不是类，因为枚举没有使用 class 去声明，对吧？他说枚举实质上还是一个类，而每一个被枚举的成员实际上就是一个枚举的实例，就是咱们所说的那个每一个枚举的值就是一个枚举的实例，所以可以调出它的实例方法叫受方法来，成员方法。是的，它的关系就有点类似于谁呢？这没有别的任何意思啊，没有贬义的意思啊。我经常看一个这个节目，但是现在不让播了。啊，我以前经常看这个节目。
他的说话特别的犀利，我比较喜欢。是啊，说话说的特别的直接，是吧？他有一次那个兽是那是就是熟兽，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懂？收拾，就收拾一个空姐，然后那空姐就是那个，对外宾非常有礼貌，就是 ，Would you like a drink？Would you like 什么什么 drink？ 什么咖啡呀，什么 Coca Cola 呀，全用英语说，说的彬彬有礼。然后晶晶说，那个空姐长得呀，真的是比飞机都漂亮。然后呢，对人也是非常的彬彬有礼，这是对外宾。但是到他一看是中国人的时候，就这样，喝什么？我问你喝什么？然后那个金星说：“哎呦，你这还两副嘴脸呢。”然后那时候你看到姐这来姐怎么收拾你？结果到金星这说的，问金星说：“喝什么？”金星用英语说的：“我不知道你说什么，我听不懂。”然后那个空姐一声：“啊。”外国人，然后又就彬彬有礼的说了一遍，就那小手那样一放，说了一遍你喝什么，然后金星来了一句橙汁儿，给那个空姐气的呀。后来金星以后再乘坐那好像是国航的，金星以后再乘国航航班的时候，所有的空姐根本都不问他喝什么，直接拿橙汁儿。啊，所以说这个的时候，那说什么？这个金星还是比较有名的啊。但是说他什么？他在男人的世界当中待了29年，他在男人的世界当中待了29年。他在29岁的时候做了变性手术，所以现在都管他叫金姐。对呀、啊，人家还很成功的，人领养了3个孩子，还有一个德国的丈夫叫汉斯。这么牛你们都不知道？我看看现在网好不好用。